为了养成长者的持续运动习惯，台北市北投区健康服务中心规划长者持续运动创新普鲁模式，结合公益团体丰沛的实体线上课程及影音资源，提供长者持续不断的普罗资源。长者可以依照自己方便的时间选择课程，课后还可以看影音资料延伸学习。那我们知道台北市老年人口快速上升，而长者如果没有持续运动，肌肉量每年都会减少1%到2%，那他的肌少症、衰弱还有跌倒的风险就会大为增加，那会严重影响到他的健康跟生命安全。所以本中心特地规划长者持续运动的创新普罗模式。那所谓普罗模式，指的就是要适合普罗大众的服务模式。那依据我们以往推动的经验，社区长者会反映的第一个问题就是运动课程名额太少了，报的不到名啊，或是地点不方便啊，没有办法持续上课。所以本中心特地去结合了公益团体来办理包括实体跟线上的课程，让我们课程由每个月平均市场增加到每个月有77场，成长了20倍啊。所以长者可以依照自己方便的时间选择课程，课后还可以看影音资料来延伸学习，提供长者持续不断的一个普罗资源啊。那长者反映的第二个问题就是觉得哇，这些运动的动作太难了，太复杂了，有老师带我才会做，回去就忘了，自己不知道怎么做啊。所以本中心特别挑选了那个不竞速找到不累点的放松觉察跑，还有配合呼吸简易伸展的一个静心呼吸瑜伽，提供长者只要体验一次就可以学会的普罗运动，所以让持续参与的长者达到623位。那以前参与比例很低的这些男性啊，也从个位数成长到接近40%啊。然后长者反映的第三个问题就是长者常常会觉得哇，运动好累哦，或是身体那边酸那边痛不舒服啊，或是有事情啊，要照顾孙子啊，要跟朋友出去吃饭啊，没有时间，结果就没有持续运动了啊。所以本中心特别使用 Google Fit 来自动记录长者他每天的运动步数跟心肺强化分数，他就可以轻松进行普罗追踪，了解长者持续运动的这个情况，然后可以定期给予鼓励啊，然后让参与长者可以平均步数达到7000步以上，显示长者已经养成了持续运动的习惯啊。健康服务中心也在社区广设普罗健康站，提供一致性的三高及体组成检测工具，让长者可以每个月就近进行普罗评价。健康站也发现持续运动的长者骨骼肌率增加，体脂肪率皆有下降。对很多事情显得兴致缺缺，不愿意再动，那他要放弃的时候刚好接触了到我们的普罗运动，那开启了他另外一个丰富的人生，恢复了跟太太一起去运动，两个人可以互相扶持的参与，成为朋友间的神仙眷侣，那也交到了许多的朋友，那参加各式各类的活动，那他在离病前的话，一天的步数不到2000步，那等参加普罗运动之后，现在平均每日是有4000多步，成长了2倍，甚至单日的话可最高到8000多。那让人家更惊艳的部分是他的体组成跟骨骼肌率改善优于一般学员的平均值，效果是非常的显著。这样可以看到我们的长者持续运动的创新普罗模式，提供一条龙通用完整智慧的服务，让长者可以一见钟情，体验一次就爱上运动，还要一直爱不完，持续的有效运动啊，深获好评啊。所以有兴趣的民众欢迎加入我们的北投好健康 LINE。长者常因为觉得累，身体不舒服，会有事情没时间，导致运动半途而废。透过健康服务中心的规划，定期给予奖励，让参与课程的长者成功养成持续运动的习惯。记者温俊台北报道。